实我很喜欢你，真的很喜欢你。不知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的心里无时无刻不在想你。你吃糖葫芦的样子，嘟嘴生气的样子，甚至被我气得跳脚的样子，我都记在心里。可是我不能，你知道吗？七巧板少了一块，我可以再做一块。但我真正担心的是，我的喜欢会给你带来厄运。如果我会伤害你的话，我宁愿一切不要开始。主动要我主动，你没醉？我当然没醉啊。那刚才你刚才第一句说什么？第一句，七巧板少了一块，没关系，我可以再做。不是这句，再上一句。上一句，啊，上一句是不知什么时候，我心里无时无刻就开始。再上一句，我喜欢。师兄，我喜欢你。我知道你会担忧，会害怕，可是我赵太太什么都不怕。你就待在原地，剩下的我来。你别后退好不好？不要。换你留在原地，我来守护你。